这是一个70尺的游艇，然后我们现在就是要说把它改造出来，把它重新装修一下。从今天开始呢，我们就会每天更新游艇，从外壳到装修到下水。这是发动机先掉下来。这是舱内的一个情况，现在目前的一个状态。实木呢基本上已经装好，然后还有一些软包啊，这里是沙发的一个位置，到时候会用真皮把它包起来，到时候出效果。这里会安排成一个麻将房，现在目前什么都是一个毛坯的状态。这边是淋浴房，然后这里呢当是一个休息室，这里属于带天窗的一个休息室，也属于一个毛坯的状态。这里是卫生间。